我从比较 care 自己的个人的状态，到我更 care 整个团队的状态，只有团队好，我们才能够把比赛走得更长远。人跟人之间的互相扶持，然后在一起成长跟学习，这个是我在这个节目当中看到我觉得很宝贵的一点。